好，老师平安，平安，两千众平安。朋友大家食饱未？听讲台湾吼，最近咧地动对无？哦，哦，地动，对对地对，昨昏规日吊袂停，火是吼，车拢慢分，高铁慢1点钟。是，所以嘛是足济，咱想即个一波未平，咱讲诶啥物？一个代志还未了吼，进前有风台对无？来个地动嗯，吼。咱今仔要来看迄啥物牛？老师去翕即两只石狮。啊，用拳头来尾来蒸石狮啊，讨用袂停。拳头要真石狮，老师去真石狮。但是即个跟迄个牛有关系哦，所以咱今仔会真少听，为虾米这跟牛有关系咧？咱的第一名是淑华姐妹，你好你好，真欢喜吼，看到你吼。嗯，听讲迄个老师细汉的时拢咧放牛对无？就是牵牛啊，牵牛，有那捌犁横，搁捌嗯用牛入去牛车的顶悬，免甲挂起去。为什么会讲？渔民来人为什么有一句俗语？是。台湾为什么无？哦，咱咱等者来今仔真看就知哦。真少听哦。好，咱明嗯，辉因来哦，明辉因的妈妈妹妹吼，拢来曼谷，昨来遮吼，真真欢好，迎欢迎真欢啊，喜杜老欢迎。师嘛来啊，杜老师嗯，平安，平安。真欢喜看到大家拢足平安吼。即阵种时阵吼，真无简单对无？咱想诶，哦，即个嘿，这圣经站哦。圣经节我先读者来讲一段圣经节，因为迄真长我都无写出来。咱来读一段，就是讲阮拢倒伫涂骹。阮拢倒伫涂骹，为什么呢？我听见有声用希伯来的腔口对我讲。伫遮有强调希伯来的腔口哦，因为伊要讲因的俗语，所以要用希伯来的腔口。讲说了说了，你啥事困着我？你用骹踢刺是艰苦，安尼翻译咱可能翻译咱听无啦，看无，因为咱无迄个，所以因为圣经伫伫迄个中国话圣经，咱即摆伫网络会当看见都有6本，有啥物新翻译的本啊，搁有李正宗啦，搁有史家文作者，后来翻译拢毋是安尼，拢有甲为什么？伊要来有一句俗语，迄个原因写出来。伊讲你用骹，若像牛讲你安尼困着我吼，你安尼迫害我吼，若像牛咧，若像牛用骹踢你主人的刺。为什么主人要用刺互牛踢？因为因的骹车着因要驶牛的时阵迄牛着无爱啊，无爱犁远啊，无爱驶车，着会倒退。伊会倒退路，若倒退的时阵伊还有一支棍仔顶悬有刺，倒退路的时个后骹着去踢着迄个棍仔，着真疼，着毋敢去倒退路。因是用迄个啦，所以因逐个人拢了解，用骹踢刺是讲牛啦，毋是人哦，是牛用骹踢刺。对啊，我迄阵读圣经想讲，奇怪，踢刺毋是无啥物嘛为虾米会艰苦吼？迄刺只我细支尔，才会艰苦。这是因为这是牛用骹踢刺是因的俗语，因为因逐个人拢知影讲，你若要驶牛咧，驶牛车是要用牛去犁远的时阵，你着爱甲伊挂迄个脚车。咱叫做台湾话叫做脚车啦，脚车就是讲，甲迄个牛担挂起去，一条绳仔绑犁。迄个一定要甲迄牛足聪明的啦。你要叫伊犁行，伊就知影，伊知影讲哇，我无爱，伊特要退后，伊若退后，伊踢着迄支刺就会疼着。艰苦。我讲咱台湾无即句，因为咱台湾咧驶牛车无迄支刺啦，咱拢毋免。因为咱较巧咱拢用，咱较巧，因为咱的设计方法无共啊。你入去，颠倒爱有小可倒退。你若拢伊若徛伫头前，
你个牛担无法度抱起来啊，抱起来牛的颈头顶，伊就互迄个牛头冻掉咧。啊，所以叫牛爱倒退，啊倒退你牛担若抱悬，啊然后佮叫伊前进，叫伊头前行2步，啊要安怎叫伊行，咱就用一句话叫嗷，安尼画一句就好，伊就会行。嗷对，啊你若讲嗷嗷，你若用第5声讲嗷，就是停咧。就叫迄只牛莫震动停咧，啊！你若讲啊有第2声，咱台湾话有第5声甲第2声，拄好用第2声甲第5声在险牛啦。第2声就是要叫伊行，啊第5声就叫伊停。逐只牛拢听有啊？逐只拢听有。应该是老师饲的牛较听有吧？无，逐只拢有，所以所有的台湾人较早会驶牛车的拢知影我咧讲啥。啊，你若听无我咧讲啥，你就是上少年。上少，多谢哦，我真少年哦。你是少年，听无就是上少年。所以讲，因有迄句俗语，啊，咱的俗语要安怎讲？咱的俗语哦，咱因为逐位拢有石狮啊。是，甲有钱的人的厝的门口嘛，有做2只石狮，迄个嘛，啊是讲像像迄个庙的头前，啊是讲车坎楼，啊是叫做电信公的那个地王寺，是，对，延平王，因嘛是拢有做狮，啊，真石狮，你看，迄只狮敢袂来着？袂呢。咱有一句话讲，蠓仔顶牛角吼，比蠓仔顶牛角更较无碍着，因为你甲整伊拢袂安怎，啊，你个手家己疼，心里作梦，所以咱当下迄句，咱拄则迄句圣经啊，我甲迄个故事讲互了吼，就是因为扫罗即个人，伊是算做有读册有学问的，咱就即摆个官员安尼啦。做官的啦，还是讲警察、检察官，啊，伊互政府互迄个，就是讲互政府甲派去掠基督徒，啊，掠来关，因为迄阵禁止人信耶稣，讲你安尼信袂使，安尼会干涉着因较早因原来的旧的势力，是，因的宗教哦，就是讲有迄个宗教原来的旧势力啊。会妨害着，妨害着因就无欢喜，无欢喜就要掠遐基督徒，因拄仔要入去一个城内底去掠遐基督徒的时阵，伊有带几个兵仔哦，要入去了，要入去了是到迄个门口，伊就跋倒有一个声向伊讲，迄是耶稣啦，耶稣就向伊讲话啊，伊就跋落去伫涂骹，伊的目睭就随青迷啊，伊就无看到物件，跋落涂骹说，冤拢倒伫涂骹，因为伊拢跋落涂骹。我听见这扫罗家己讲的吼，我听见有声用希伯来的腔口对我讲，然后迄个耶稣对伊讲啊，我讲扫罗，你为虾米吼？你啥事困着我？讲你为虾米？你安怎要迫害我？困着就是迫害啦，迫害。好，困着我，因为较早巴结个圣经哦，就是安尼翻译，我就直接来写出来。其实就讲你安怎要迫害我？就是安尼意思。你用骹踢刺是艰苦，即句应该讲你用骹踢，互你主人，你若像一只牛咧，用骹去踢你主人的刺，你家己讨袂疼。即句安尼翻译较水个。讲你若像一只牛咧，用骹去踢你主人的迄个有刺的棍啊，你家己讨袂疼。咱用你讨袂疼比艰苦更较适当，因为因较早可能因的翻译，因的语序也袂遐济，抑个毋知影讲咱有一个俗语叫做你家己讨袂疼。是，就迄阵的翻译就是吼。对所以保罗时代因的产生的迄款俗语，咱所以耶稣足侪所在用俗语咧讲，你旧约圣经有哪有足侪？俗语有一个用意吼，就是讲逐个人拢知影。你干那安尼讲一句短的话，逐个拢了解。
唔惊了解哦，唔惊了解一个个会当反转去了解足快的物件。讲像我即摆讲哦，像我即摆讲用棍仔要种石屎，特别听，安尼真简单一句话，你是咪拢了解？对啊，因为咱的石屎较济，较无看到牛吼，牛咧读书。拢了解讲你是毋是无采工？你做即款代志无采工，有一咱寡。的明辉讲，牛有音乐细胞，应该是伊会向台语的款咯吼，啥物五声、二声，我拢分袂清楚，伊个分会清楚，真搞迄只牛。伊会晓分啦，第二声就要叫伊走，第五声就要叫伊停。所以我迄阵，我讲我5岁就会晓牵牛，就是用即两句话。我5岁当牵牛去食草，就是用即两句话，叫伊行，叫伊停。是安尼，就是安尼来。这杜老师讲，杜老师讲啥物？伊讲我细汉哦，毋捌饲过牛啦，毋捌驶过牛车啦。我吼，杜老师捌饲过牛尔啦吼。但是我呢，我捌饲过牛，捌驶牛车，捌犁行用牛车，毋是用牛来犁行。所以迄个牛的一寡特别的所在，我较了解。好。有人讲对牛弹琴诶，这个牛听到啊吼，伊会向反应。对牛弹琴啦。对，安尼咱拢毋捌诶安尼。后来咱就知影讲即句圣经会用诶。是，咱以前拢毋知哦，原来以色列诶牛跟咱台湾诶牛无共诶吼，伊是读书对无吼？因为读书咱毋免啦，咱无饲同学读。咱无饲，咱是用啥物？第二声含第五声。第五声甲第二声来话，所以咱袂当输，是，咱袂当输牛对吧？嘿，咱拗吼，你看拗，咱八声变来发音，我即摆甲恁教吼，拗第一声嘛，拗，第二声，第二声拗。所以讲八声吼，咱台语有八声，第二声就是要叫牛走，第五声就是要叫伊停。我细汉读也未读一年，我就会晓啦，会晓即两句话。你会晓即两句话，就会当控制一只牛啊。真正诶，观众朋友，咱袂使输牛哦，咱来继续学台语吼。所以每礼拜一诶。AM 台湾8点10分，泰国7点10分，做伙来讲台语小演吼。真欢喜，咱即个节目是泰国的科莫基金会跟台湾的老师吼，台南信教会老师吼，做伙来主持，也欢迎你会当介绍朋友来跟咱做伙讲台语。多谢观众朋友，今仔真欢喜吼，多谢每一个人来参加的人拢会当，毋是讨陪听对无？咱拢爱安那，拢爱像迄台湾的牛遐尼巧吼，听迄声就知影要行对，毋免去饲插安尼吼。饲插。对，好，多谢老师，再打来宾。